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假夫座，就是或者是半假夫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尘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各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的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热热乐乐一一五五啊嘎坎嘎坎啊扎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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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扎嘎坎嘎坎啊扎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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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 Om ye dama hita chabava hitan tekhen tathangato Haya ande tekhen chayo nuroda Yang bada ma khamana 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当即求当把佛根登拉达当主持给别将僧者南无那是南无观世喇嘛耶当观主所南无大当主持给别家僧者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应罢了应不了西方当年的将尊重的僧者中大当大义僧者那么一念当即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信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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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然后。对接成那边来嘛，你们本座将老所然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念完的衣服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同岛边奉仪四僧镇宁王，此时如贺囊，他是复旦名。他这里呢就讲得很清楚，我们所有的这些世间的人们呢实际上已经去入了这个人生的道路。那么去入这样的道路的话呢我们生存在世界上的众生有没有去往这个不死的地方啊？就是去往不死的地方呢？是绝对是没有的。不死的这些通道呢，就是全部都已经被封死了啊！就不管是这个天人阿修罗，或者说地狱恶鬼、人类畜生等，所有的这些众生呢，只要这个生呢，一定会死的。
就所以就是不死的这种路呢，就像我们过路的时候呢，那前面的已经被封了，就是不得不停止。同样的道理，我们如果在这个世界上真的有永远不死的一条路啊，就是有这么一个地方要去的话呢，那谁都非常的这个愿意的。但是呢，实在没办法，世界的规律就是这样的。那么所谓的这种四神呢，一直就非常恐怖的这种眼神呢，就是看着我们啊，就盯着我们，就像我们实践当中的在这个牛圈当中的这些被宰杀的牦牛啊，就全部放在一起的时候呢，那么这个刽子手啊，屠夫呢，就是拉着这个刀子，就是一直看着他们啊，就任何一个牦牛呢，就是不让就是离开这个圆圈。同样的道理，我们现在在这个实践当中的话呢，你要想逃脱，你要想逃避的话呢，那这一条路是在这个实践当中的确也是找不到的啊，就不管是这个什么样的这个身份啊，就有什么样的这个身份啊、地位啊，或者是有这个财富才华等这些人的话呢，最终呢就是一定会是要归入这样的这个四道。所以我们已经知道了这样的话呢，在这个此时此刻啊，就你们就是我们对自己就面临自己说吧，就是你怎么会是还能就非常安闲的快乐的悠闲的呢，就是贪执一些世间的美食啊这个歌声啊，以及这个世间的各种这个娱乐，同时呢也很安闲的就是愿意这个睡眠了啊，就有时候呢，我们应该反观自己，要观外境，又要反观自己。古人呢，特别这个喜欢强调这一点啊，就首先呢，我们这个望着这个这个外境的世界，同时呢，也这个内观，或者是反观这个内心。反观内心的时候呢，我觉得这个道理并不是很难懂的，应该知道是在整个实践当中的所有的这些众生呢，没有一个被这个逃脱的。啊，就是真正是离开这个死亡的，就是从这个死亡的壳里面已经这个释放出来、解脱出来的这样的这个众生呢，自古以来也是在人类这个发展历史上是根本找不到的。既然是这样的话呢，那么我们在座的各位为什么是还非常这个快乐的、非常这个悠闲的呢？就是贪着一些这个世间八法，贪着一些世间当中的没有任何这个事宜的，所以我们呢也应该很快的时间当中要这个精进修持啊。我昨天所讲的那样，我们如果真正是在自相续当中升起来这样的无常观念的话呢，可能白天也是不愿意做什么其他的这个无意义的事情，晚上呢当然这个一点也不睡觉的话，恐怕与界众生来讲是一定有一定的困难，但是睡少也是睡的不会就是太多的。
第二个内容呢，就是左思维这个迅速死亡二这个全面，分两个方面，就首先是略作啊，略作呢就是在中文当中是这样说的，死亡数宁过即舍因起者，皆是方方短难，此以又何用？意思就是说呢，我们的这个死亡呢，就是很快的时间当中啊，就是已经这个来临了，所以现在呢，应该就是抓紧时间，紧紧的积累这个福德资粮和这个智慧资粮。如果有人想啊，现在呢，就是暂时不要紧的，会死的，但是呢，我们到时候或者是要接近临死的时候，或者说我年纪老了以后呢，就是再可以进行修学，断除一切懈怠，那这种这个说法是显然是不合理的啊！你到时候要向修的话呢，那已经这个来不及了啊，就是来不及了。所以那个时候你如果进去呢，有什么用呢？一点用处都没有。所以我想我们这个真的这个迅速的这种死亡呢，在每一个人的这个身上呢，很容易这个发生的。可是实际上人们的话呢，从来都是没有这个准备。一旦听到了你要死啊，就是你现在就是已经成了这个晚期癌症啊等等，在这些话的时候呢，就他就蒙住了。就是啊，就绝望了。那个时候呢，就也这个来不及了，就是没有用了。所以呢，我们这个尤其是修行大乘佛法的人的话呢，首先都是应该就是自己这个有所准备。如果心里有所准备的话呢，那么到时候真的这个死亡来的话呢，就是对你来讲也是应该说是有这个办法了啊，就是应该说是有一定的这种办法。所以我们就是还没有就是到到这个最后一刻的时候呢，就是现在也应该就是进行这个修行了。如果没有这样的话，到时候呢就是临时抱佛珠恐怕是这个来不及了。就那个时候呢，就是你想这个就是好好的这个修行也是来不及了。下面呢，就是说这个是光速啊，为朝或世左回为班成社，世神突然者，无乎悟明修。意思就是说呢，我们很多人的这种无常呢，当然这个是进一步的说明了这个死亡无常的这个快速，我们这个时间当中的很多的这个生命无常啊，就来得特别快啊，就来得特别快。那么从具体的一些事情来说明的话呢，实践的人们呢，有些人就是有件事情呢心里想做，但是呢就是还没有开始，在那个时候呢就是死神突然降临，这种情况也有。然后还有一种事情呢，就是已经这个事情已经开始了，但是还没有这个完成，也还没有到一半的时候呢，也会这个死亡的。还有一种事情呢，就是说这个事情已经到了一半了啊，就那个时候就是突然就死亡，就是降临，等等，就是各种这个情况。因此这个死神呢，就是会一瞬间
突然性的呢，就是降临在你的这个头上。那个时候呢，就是像剁皮啊，像剁开的话也没有办法的。所以那个时候呢，如果你没有好好亲自散发的话，自己会就是感觉到哦，就一切都完了。我今天呢，就是已经就是就已经到了这个死亡的这个门口了。的的确确就是每个人，不管是世间人、出世间人、这个出家人、在家人，很多人呢，就是在做事情的过程当中呢，到了这个终点或者到了一般的时候呢，就是会这个发生就是一些就是大的这种变化，就是这也是我们这个有为法的这个自然这个规律。所以我想每一个人呢，就是对这个人生的这种价值方面。那就是应该就是有所这个准备，就是这一点很重要的。因为这个什么死神的话呢，就是会这个突然这个降临的。那么这种这个降临呢，谁也就是无法这个固定的。整个三峡大千世界呢，就是没有一个就是恒常不变的东西啊。就佛陀在佛经当中也是讲了，就是三界无常如蚯蚓啊，什么这个有情生死如关系啊，就讲得非常这个清楚。整个啊，就是乃至天界到这个无间地狱之间的三界轮回呢，没有这个少许的这个文古不变的法，全是瞬息万变的啊，应该说是这个瞬息即逝的一种本体。因此我们时时的这样这个观想这样的这种无常观念，这样呢就是突然就来到这个突然这种这个死亡降临呢，我们所应该就是有所这个准备的。否则的话呢，就是一旦就是出现了啊，就是什么这个绝症啊，出现了一些这个真正的这个死亡的时候呢，恐怕我们就是来不及面对啊，来不及就是真正的这种这个应付。就是所以说作为这个修行人呢，应该说是对自己的这个人生观呢就是如果比较这个自己的就是自己的这种认识啊，就自己的认识。如果你平时这样这个想的话呢，那么就是的的确确就是在这个生死过程当中呢，有什么样的这个变化，有什么样的这个无常呢，就是也应该让这个看得淡，就是也应该就是会了解啊，就会了解。有时候呢，就是通过其他的一些这个外援呢，对自己的这种生死呢，就是也会有一些这个感悟啊。银油红银油烟红中面颊内双垂，情由一句往无间淹没舌，以嘴坏苦坏有苦神闻神俱多于狂乱会复神。
介是夫或如。他这里呢已经就是讲了就是最后这个死亡时候的一些这个场面吧。因为我们这个人活着的时候呢，有些人把自己的精力啊、时间啊、智慧啊全部用在一些这个现实就是毫无意义的这个状态当中，最后呢真的要这个接近死亡的时候呢，恐怕就是自己想起来就自己生前就是所造的一切这个罪业啊，就这样之后呢就是心里特别的懊丧啊，就伤心痛苦又出。这样之后呢，有些人就是就觉得自己就是根本没有希望，就是在活着，然后一直这个痛苦啊、伤心啊，然后满面流泪啊，就满面流泪。最后的话呢，就是就自己也是实在没办法。在这种状况下呢，自己的亲朋好友啊，自己的一些亲人呢，就是全部都非常这个绝望。啊，就是在不得不离开当中，不得不这个离开当中呢，就是也会这个告白啊，就是有这样的。那么那个时候，尤其是业力比较深重的人的话呢，他在还没有真实死亡之前呢，会这个在他的迷乱现象当中会看见，就是自己以前的一些这个各种杀害众生物的景象啊，或者说是一些这个阎罗族和死亡月族的恐怖的面孔呢，就是一幅一幅在他面前就是重现啊，就是重现的。那么那个时候呢，就是有些人的这种这个痛苦的景象，旁边的人也是很难以这个忍受啊，就难以忍受。所以弥勒日巴尊者也是说了，如果看见了这个业力深重的这个人的死亡的话呢，那么这就是致使因果的最好的这个善知识。因此我们有时候也是看见有些非常这个可怜的人啊，就是在接近临死的时候呢，那经常也是说就是自己在生前的一些这个什么那个造恶业的这个镜像呢，就是在他面前这个现前的状况啊，就说一说在那个在这个临终的那个时候的这种状况呢，就是大家也应该会清楚的。那么意思就是说呢，在那个时候呢，就是自己也可能会这个显现啊，就显现自己一生当中就是塑造的一切的这个罪业啊，就是在自己的这个脑海当中呢，就是会一幕幕的这个会显现的啊，就是历历在目。那么那个时候呢，自己心里面就想，哎，我在这个就是生存活着的时候，年轻的时候，为什么没有好好的这个对来世有利益的法这个修习呢？为什么没有这个好好的这个修习呢？然后自己呢，就自己就埋怨自己，我遇到了这个善知识，得到了就是大乘佛法，有机会信持善法，可是呢，一生当中都是这样不知不觉的空耗过去了。为什么自己呢，就是如此的这种这个愚笨？就是在那个时候呢，就自己也是心里非常的这个恐慌啊，就恐慌。而且那个时候有些这个我刚才所讲的那样，所以比较慎重的人的话呢，也是就是听到一些这个就震天动地的这个地狱的这种颤脚声啊，或者说是一些这个阎罗族的这种恐怖声啊，就是当当当，就是这样回声。那个时候自己呢就非常非常的害怕，就是在这个狂吠的这种声音呢，心里非常恐慌。还有呢，就是一些这个不净分啊，就是龙血啊当当，这些呢就是就遍满自己的这种身体。那么这是我想很多人的这个死亡的状况是不相同的，但有些人呢真的就是特别害怕死，怕死的这些人呢经常也会这个出现这样的。那个时候自己都是就是有没有办法呢？没有办法。
Bandar gara banna sadar do